樵夫下高山啊行路的君子住了店，小学生白纸书包，他就把家还。学生他书馆八书念。勇武馆、见丈夫做书馆八书念，看在眼里心喜欢，今日无人就俺俩，俺不如开一个玩笑，那个去玩玩。针线俺挎儿拿在手。对灯光扣花碗、小学生在这里把书念，咋看见一盏的灯光他就折半天，出言没把别人叫，再叫声神奇一听我谈，我在这里把书来读，你为啥一盏个灯光都折完、家人儿说这里把话口，你为啥一张桌子爬半天，学生说女孩口花有啥用，家人说男孩读书沾什么线，学生说我的一个三篇文传要做得好，万岁爷点我文状元，我要能把状元来中，这状元娘子就叫你担。家人说我的花草扣得好，拿到宫中娘娘管，娘娘看俺的花草好，干黄姑人到了我面前，我要是个干黄姑，你也是个驸马官，要是个东床御驸马，想一想可呛死你一个文状元。学生说我说一句你讲一句，家人说你两个半句没让俺、学生说我左手使你可敢对，家人说那个你做上联我对下联，学生说我为你杀为棋盘杀为子，我为你杀为琵琶杀为弦、家人说
官为期盼行为子，地为琵琶路为弦，学生说我问你从天到地他有多远，再问你东西南北有多宽，再问你天上的星斗它有多少，那天和它有几道弯啊，哪道窄哪道宽，哪道有水哪道干，哪道碗里泡开吗，哪道碗里行开船，哪道碗里将竹子过，哪道碗里煮八仙，哪道碗里的栽桃树，几阔天来几阔酸，什么人看透逃不瘦，什么人看逃逃不窜，什么人担着仙桃长街卖，什么人吃了仙桃成神仙，什么人缩缩一个桃胡子他就那个一溜跟斗打上天呐、家人说从天到地得有十万八千里，东西南北没有变呐、天上星斗说也说不尽，天和他有九道弯，头道窄二道宽，三道有水四道干，五道碗里泡开吗，六道碗里行开船，七道碗里将竹子过，八道碗里煮八仙，九道碗里栽桃树，七阔天来八阔酸，我们看透透不熟，孙膑看透透不窜，老寿星担着仙桃大街卖，杨二郎吃了个仙桃成神仙，孙猴子缩缩桃胡子他就能把一溜根都搭上天。学生说我问你先有的鸡来先有的蛋，再问你先有的女来先有的男，家人说自从有鸡就有蛋，自从有女就有男，学生说为什么那女孩都归男孩管，家人说为什么那男孩都是女孩甜，小家人说了一句不当的，羞得个学生红脸面，铁锤一钻要打架，小家人满面带笑开了眼，叫声相公别生气，俺是给你闹着玩，这就是小两口争的一个小段，倒叫俺三言两句都唱完。